看那里啊，那个后网角那个位置非常适合打网，我们接好网过去打一网，看一下有没有鱼啊。这是个4米高的那个新手网啊，新手网的规格，如果有想玩撒网的朋友可以点一下下面的连接进去看一下啊。这是4米高的啊，直径是6米的。来，那个好地方啊，我们就打一网过来。来，这个脚非常漂亮啊，来来来，这个是传说中的非洲好望角啊，来飞一网看一下。托尼，塞，这网漂亮，来看能不能中大鱼啊，朋友们。喜欢看户外抓鱼的朋友点点关注啊，来看一下啊。哎，没啥动静。那里有个，那里有个，那里有个车。好像有，朋友们，好像有。朋友们，如果能上鱼的话，给我点个小红心啊！好像有，看看有几条啊？看看有几条？哎，在动，在动，有鱼，有鱼！哎，哎，看看是什么啊？哎，哇塞，黑鱼！哇，这个样，黑鱼，黑鱼，黑鱼！哇塞，上个大老黑！这个黑鱼漂亮，